姥姥，你种这么多南瓜干嘛？又不好吃。你小子这么好的东西，姥姥自己都舍不得吃了。拉倒吧，你做出来我尝都不尝一口。臭小子，你等着，姥姥给你上一课。姥姥，就这南瓜你还做出花样？别嘴硬，姥姥做出来你别吃。姥姥，还看你做的好不好吃了。好吃呀，就给你尝一口。姥姥，这还放蛋黄啊？你小子不懂了吧？蛋黄配南瓜，心里乐开花。姥姥，你做什么好吃的呀？圆圆他那姥姥做的怎么样？嗯，好好吃啊。抖音。